大雾曾历经兵险灾荒，历史上大半的岁月在艰难中度过。山的超脱与丰富，给了这片土地上的人生生不息的力量与资源。山的巍峨与峥嵘，挺起了红色土地上民族的脊梁。大悟人拥有山的品格，也安享山的荫庇。因山而起，依山而富，薪火相传，绵延不绝。人与山的相依，成就了过往岁月的峥嵘，也必然谱写着未来的光华与荣耀。